雷神灵命一命二命的对比，灵命和一命比的是愿力叠加的速度，灵命和二命比的是伤害。关于雷神更多的技能、机制和细节，可以参考我上一个视频。进入正片之前，先来一个记刀环节。总会有地上的生灵，敢于直面雷霆的微光。Nice。 先是灵命和一命，测试点是比较一套循环能不能够把这个愿力充满，分三套阵容，不同的元素能量爆发。注意叠加愿力的一个手法，首先是双岩的一个灵命雷神的叠加，先是开无响一刀，打完这一套之后是固定回四点能量，然后切换，先开元素战技，再开元素爆发，这样能吃满所有的加成，然后切人之后同样的操作顺序，最后是九条的一个爆发，结束之后算是一套完整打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差了很多，这是九级的元素爆发，它一共是回了 40.4 层，如果是满级是42，结论是无法循环。一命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同样回复量不变，在无响一刀期间后边的操作顺序是一致的，只不过是开元素爆发的时候它回的层数要多一些。然后九条最后打完实际也是差一点没有回满，这个九级状态是回了53层，如果是满级的话是58层，就差一点，需要等一次固定回复。第二套阵容是行秋班尼特，同样是灵命，操作顺序是一致的，最后打完看差一点叠满层。九级的元素爆发是叠52层，然后满级的话是54层，依然达不到循环满愿力。一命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操作顺序，同样略过，一命的话是很轻松的回满了，九级的时候元素爆发就能够超过60层。第三套阵容萧公班尼特这个双火，一样的顺序打完之后是差了挺多，只有48层，这是九级的，如果是满级元素爆发是50层，也是没法循环满愿力的。一命这边打完一套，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都还没有吃完威力回复的话就已经是满层了，65层超了非常多，是很轻松能够满循环的。结论是一命能够提升大部分队伍里雷神的满循环的愿力，但是满循环是用来当输出的，所以不是当主 C 的话一命不是必须。接下来测灵命和二命，比的是伤害，阵容是以雷神作为主 C。 灵命的面板展示如下，是鱼叉，精武的鱼叉，吃完所有的加成之后打出来是14万的一刀，然后看后续的一个普攻是 1.9 到 2.1 万之间。二命的面板其实是一样的，只不过是点了个二命，然后吃完所有的加成再来砍一刀是20万，然后后续的差别还挺大的， 2.3 到3万之间，二命的提升接近1/3，所以差距是非常大的。做主 C 和副 C 的话，对圣遗物和武器的要求就变低了。灵命也不是不能做，只不过是要求非常好的圣遗物和专武，如果没有专武的话，圣遗物的要求真的就是要阳寿圣遗物才行了。三命看个人选择，提升伤害的幅度远低于二命，在能量回复以及冷却时间等和二命是没有任何变化的。好了，喜欢我视频的话，别忘了点击订阅关注支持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